菊花要伸从花头的中间部分，第一个是侧面的菊花，菊花呢花瓣很多，它都是重叠相压交织在一起，所以说写的时候要特别要观察它的细部。两个菊花在一起的时候，要注意它两个的倾向。画菊花可以下面加一些篱笆，也可以加一些石，或者是画一些小鸡啊，一些小昆虫啊，白石老人就喜欢这样画一些蟹，然后用简笔画一块石，一个石头，石的用笔用淡墨。菊花的叶子先用淡墨，然后再勾筋。菊花是在花鸟画当中是经常表现的题材。敷叶巾要在半干的时候进行。
来两只小蜜蜂，一类的昆虫。蜜蜂的翅膀用淡墨直接点出来。花蕊用油墨。这幅图片应该在左上角提款，就算是完了。